钟爱卿，现如今经济危机越发严重，各地警民冲突越演愈烈，群体性事件越来越多，严重地影响了我秦朝的安定，各位有何高见呢？启禀皇上，这次危机主要是因为大量军人转业需要安置，城市无法提供足够的就业机会，这些军人停滞在咸阳、洛阳等大城市，增加了社会的不安定因素。廷尉大人言之有理，请问上将军，为什么有这么多军人转业？转业安家费不是已经拨款了吗？皇上有所不知，我大秦征讨六国时迅猛发展的军工企业到现在缺少订单，大量的倒闭，大批工人失业，只能够回到家乡种田，造成了民工返乡潮。至于转业安家费，对于300万军队来说，只能够满足军官的需求。能不能巧立名目，再增加一些税收啊？皇上有所不知，我朝有世界上最庞大的公务员队伍，官民比例达到1:26。为了养活7000万人的公务员队伍，月入超过2000的工薪阶层已经要缴纳个人收入所得税，全球赋税痛苦指数排名第3。如果再加税，百姓可要造反啊。李爱卿，公务员能不能减薪共度难关呢？皇上，您忘了，我朝的立国之本是再苦不能苦官员，再富不能富百姓。公务员虽然不干正经事，但是吃喝嫖赌也很辛苦，所以公务员的数量和薪水不能够减少，请皇上三思。廷尉所言极是，可否从国有垄断企业入手，想想办法？启禀皇上，我朝最大的能源青草由两大集团中草化和中草油垄断，虽然国际草价由最高峰的147银币降到了60银币，但两大青草企业仍死撑不降，老百姓怨声载道。可是皇上，这两家企业可是由太子领衔经营的，很难指望他们再出钱了。那就别折腾了，幸亏前些年搜刮的多，有点积蓄，看来只好动用国库的银子了。皇上，微臣建议投资4万亿修建上次拟定的万里长城和阿房宫，以基建投资拉动内需，以扩大就业面。此言正合朕意，就由你和王上将军商量具体的方案，择期祭天动土，退朝。昨天皇上说了要拨款4万亿，我们分一下工。这万里长城属于国家防御工程，归你们军方管。阿房宫呢，由我负责，怎么样？这4万亿怎么分啊？一人一半，每人2万亿，怎么样？廷尉大人以为我是小孩子？万里长城，万里长，那么大的工程跟你一个小皇宫比？谁不知道上次修建大剧院，你私下承包给你小舅子，愣是超标2亿。这4万亿我们起码要拿走3万亿，否则门都没有。哎，上将军，彼此彼此，上次我们去罗马国采购军需，不是你贵公子做的主吗？花了几10亿买回来一堆废铜烂铁。哎，和气生财，你拿走25000亿，剩下的15000亿归我，怎么样？一言为定，咱有钱大家赚，闷声发大财。拜拜。拜拜。万里长城，万里长，烈日炎炎，星火燎原。
家夫君被抓做苦力，原以为能多挣几个钱养家糊口，谁知道连命都送了。从此一对苦命的鸳鸯，阴阳两隔，苦啊！天哪，卢家夫君连命都搭进去了，建的竟然是一个豆腐渣工程。